背上行囊，整装待发，感觉爬过4、5、8天了吧，对吧？7天，7、8天。我俩准备出发了啊！搁网上找了一车货，把东西拿了咱就走。看我家六宝，都是啊，大包小包，那是垃圾。完了这个我拎着，这个走。哎，这大包小包。晚上下的挺大嘛。下雨了，六宝去扔垃圾去了，一会儿我俩就出发。平时不行善，出门大风惯呐！这等了好几天，盼了好几天，终于是盼下来一车货。这今天呢，哎，还赶上个下雨天儿。原本呢，我俩今天也没抱太大的希望，但是就来了一车相当的货呀。这下刀子咱俩也得去呀。虽然说我俩是卡车界伙食最次的2口子，但是出发之前咱得上菜店准备工作，多少咱也得买点，是不是？茄子、黄瓜、豆角子、柿子、辣椒跟鸡蛋。你说我去一趟菜店，咋别的菜都入不了我的眼呢？不知道吃点啥好啊？这豆角我看挺好，多抓几把吧。写的是东北油豆，纯不纯咱就不知道了。你说你们给家都吃点啥呀？这一大堆都是我的。237元。哎呀，地方一堆。出发，停车场。记得咱家有一个粉丝啊，前几天问我和六宝俩停车这个停车场叫啥名啊？你说我就睁眼搁这掏瞎呀，还告诉人家清华物流呢。那门口写的大字3个大字停车场，前面连个青花都没有。虽然说叫做青花停车场，但是那个牌子上面没有青花这俩字儿。老妹儿这儿不是给大哥帮忙啊，这纯属是坑大哥的呀。我上车等着去啊。每次出车都是大包小包的，这往车上倒东西这么大一会儿功夫啊，都浇湿了。今天买菜一共花了237，其中包含六宝的烟钱就花了170。你说实际上我俩吃饭呢，真花不多少钱。再瞅瞅我这一大堆的东西啊，这脑瓜子嗡一下子。关键咱这车的空间有限呢。买完菜呢，我俩又上我四姨家冰箱里拿的猪肉和牛肉，都是我提前回鲅鱼圈的时候就买好了，放冰箱里冻着了。这给我整的汗不流水啊，还没收拾完呢，紧着捂着。现在六宝我俩开始出发了啊，六宝走着，完我在后面继续再把这些菜收拾一下子。停车费缴了，啊，这样给我热的。没货就待着，有货就着急。出发了。赶个下雨天，车也白刷了。这趟我俩回鲅鱼圈呢，是爬过时间最长的一次了。哎，你说下货呢就赶着小雨天，正常这小雨天正好给家雨休，那才是相当的完美了。结果蹦出来一车货呀，这一待就是7、8天，谁能受了啊？有货咱就赶紧走吧，别看啥天了。这六宝上高速了，开车我紧忙搁后面给这菜呀，还拿个折箱子给它装里。你别说啊，一点都不烂，就是有点不打菜锁水分，我又找个帆布袋啊给它套上了。装货的这个工厂啊，还是我和六宝俩之前养那台车去过的呢。但是呢，六宝说的也找不着道了，咱就跟着导航走吧，往哪领咱们就往哪去吧。晃晃悠悠的，我俩就下高速了。六宝说的下高速啊，还得走20公里的底道。我们到地方了，下车登记去，外头还哗哗下雨呢。这一大车过去，刚出来一个冷堂区。师傅，我们来装货，问一下搁哪儿登记啊？那个，这个在登记啊，搁这儿登个记。狗这么厉害呢？拿驾驶证、行驶证啊，上这窗口办手续。搁这块儿办。哎，上窗口。啊。完了，办完手续装完货，再跟那咱们打款，打款了那放心。啊，行，知道了，谢谢啊。哎，行驶证、驾驶证给我。拿在我手里这个票子，找叉车师傅给我们装车去啊。哎呀，这雨下的哗哗的。这个车装完我们停这儿吧？对，停这儿。啊，行，这车刚开始装。等着那车装完的，装咱们的。哪个？
旁边这个红色。咱靠这儿啊？啊，让你先搁这等着，不用动弹。这我们搁这等着装货这会儿功夫，这雨呀是越下越大。刘宝躺卧铺睡了一小会儿，完事儿那个车装完了就喊我们去靠台去了。给车摆正了，刘宝下车开车门的呀，我这紧忙跟着屁股后也下去了，给他撑伞呢。我要不给他撑把伞呢，刘宝的都得浇透了。开车门了，我说给伞给他，让他上车啊。这家似的说啥也不要啊，就这几步跑，我都害怕给这鞋给他灌包了。今天该咋是咋的，我家刘宝没让我指挥啊，自己倒上来的。这车靠好了就开始装车了。我说我查数，他非得说他查数，一门撵我回车上待着去，还特意告诉我让我别做饭了，说一会儿领我出去秃了面条子去。现在是晚上的6点半，因为这块有禁行区啊，是6点半以后就不禁行了。我俩收拾收拾准备出发了，搁这等了半个小时。这雨下的哗哗的，准备好了吗？安全带一扎，小眼镜一卡，爱谁谁啊！出发了。这顶着冒烟雨，副驾驶坐着这个小可爱，你说多有用处啊！小点的，手擀面是纯手擀面吗？啊，这样卤的行，挺好。心心念念手擀面，吃到嘴了。手擀，手擀的跟机器又是不一样味儿。好吃吗？今天吃点现成的。最爱吃的面条子，这面条是真香啊！一句先苦后甜，我熬了1年又1年。曾经一腔热血的少年，如今变得沉默寡言。风雪压我2、3年，心中早已无怨言。他日落的托人房，盛世荒烈也算甜。我羡慕的幸福总是得不到，爱我爱的人也没有照顾好，受过的伤总是无人知晓，如今也被现实磨平棱角。